来，现在时间点是什么时候啊？是时钟。时间点，台北时间7月17号晚上的10:30左右。OK， 往回。OK，YouTube， 这有一连串的医学史，不小心被我搜索到，一定要找那个是医学解剖学的那个很奇奇特特的那个啊，北美洲的那个啥宾州吗？这个解剖学博物馆，后来不小心找到这个 The History of Medicine， 他看他连接56部，马上开始，第一部4分16秒。谁是盖伦？哪个盖伦？就是那个后来循环体系那个盖伦吧。公元前2世纪、2世纪，生于古希腊。对不起，是16世纪。我看一看哦，我看完了一段再说吧。是他在那个竞技场上面是获得一些什么？看看，gladiators were trained to fight with each other and wild animals in amphitheater around. 是在古罗马帝国的时候啊，那个竞技者 gladiator 就是那个战斗者，就是竞技场里面的格斗员呐、是接受训练，然后彼此交战。然后呢，不只是人跟人交战，一个人跟兽也有互动，互相交战。OK， 罗马帝国的时候，是，他们很容易遭到那个是刀剑的砍杀，伤口非常严重，比如说破裂的骨头啊，其他很严重的伤害。然后呢是这些场景呢，这些机会呢，对于那些非常有雄心壮志的外科医生，这都是很好的研究机会，研究的对象。好，在西元后2世纪的时候，西元公元162年，那刚刚那位哈，给盖伦嘛，他到罗马去了，那很快的呢，变成非常知名的医生，那是而且是成为一个医学的老师。是其中最知名的实验呢，是有关于对猪跟一只sharp knife， 猪跟非常锐利的刀刃是有相关的实验，是不是？那个猪呢 ？All screamed on the table. 是 Galen cut into the neck and found. 是啊，那盖伦呢？用刀刃呢切割他的颈部啊、那他发现了什么？就神经呐、他发现神经，你看。那盖伦说过呢，是注意看，是我切断了他神经，但是他持续怎么样 ？Squealing 是啊，惊声尖叫嘛，不晓得这个字。
盖伦继续说呢，现在我切断他另一位神经，哪种神经呢？那是掌控猪只声音的神经，然后他就不会再继续尖叫了。OK。那好，盖伦切断那根神经之后呢，这房间里面就恢复了宁静。我们看快一点，这速度太慢了。我原先是看一些画面在做讲解，往后跳到十分钟，七八分钟左右，我看看，六七分钟。是。那盖伦呢？那切割了就是死尸呢，在哪里？在亚历山卓城，就是尼罗河下游呢，亚历山卓城。然后是啊，他为了追求更进一步的对肉躯的一些知识啊，他是在亚历山卓城进行这个继续实验，就是解剖实验。是还是那一位先生是不是？盖伦的书呢？是非常具有是公信力的，说服力非常高啊，非常具有说服力。那变成了那个是医学教科书，是维持这个现象维持了1500年。是好，我们看看下面一段好了，可以继续看。是盖伦呢，他尝试要在跟他的学生展示那不同身体的不同部位呢，是就好像是一个是啊，是设计非常完善的一个整体系统啊，是。那这个概念呢？对于那个是基督教会的系统来讲，尤其是相当重要的，是尤其重要。继续看。那盖伦对于身体组织的解释呢？是啊，那结合了是基督徒对于上帝的信仰。就是所谓的上帝创造人类的这个信仰。来，下一段开始。这什么 Dead History of Public Health？ 是啊，是就是血肉模糊的人类历史，是医学史吧？是不是？Deadly 的 History。好，在19世纪初呢，那不列颠的英国人口逐渐增长的都市呢，那被非常是 poor folk housing， 就是家庭环境非常恶劣，就是卫生条件非常恶劣，那非常拥挤，非常水质非常差，疾病非常多的状况所充斥。那新的城镇呢？是，那在工业革命之前后呢？有非常大的需求，对于廉价的房屋以及是 OK 是工厂，是有非常大的需求。什么需求？是对于廉价的房，就是你工人要住宿啊。那住宿的话，那你不能基本上那又没有考虑太多卫生条件。是那
那个雇主呢，对他的员工呢，是啊，有一些雇主呢，对他的员工，对于房子的需求呢，就卫生条件等等啦，那有些意愿要照顾到，但那其他的非常多的雇主都没有这个意愿呢。所以呢，基本上那个时代是一个剥削的时代，就是，资本家剥削劳工的那个阶段啊，是，所以刚刚我们讲到卫生条件的问题啊，那个是个关键，在那个时代。是 ，in the wash。In the wish to build houses, many were constructed to quality in tarot. 继续看，继续看。是，就是讲到那个卫生条件的问题，因为。都市增长呢是人口越来越多，那好，也加剧环境的卫生条件。OK， 我们大致略过去这一段，那十九世纪工业革命前后的问题，那个是个契机，对医学有一个很大的刺激。OK， 往后看，现在是44秒钟，往后看看看。OK。然后在是十九世纪早期呢，那 transmissions of color 是霍乱呐、啊，是传播的机制。那霍乱这个东西，传播的机制上吐下泻，这传播的机制还不明，还不太清楚，医学界还不太清楚。是继续。是相当多的人呢认为。是霍乱是怎么导致的？是所谓的 miasma， 所以是瘴疠啊，瘴疠导致霍乱，就是可能是有毒的，不太干净的空气所导致。那时候没有概念的、啊，是。是啊。Influenza 是流行性感冒及伤寒呢，是应该是斑疹伤寒吧？1837年、1833年在英格兰呢、啊，是情况都每况愈下了，是为什么？因为又刚刚讲那个霍乱之外，那是水质的问题嘛，那时还不清楚传播机制，那再加上雪上加霜，就是有流行性感冒。还有是斑疹伤寒的流行，在1837跟1833年，英国这雪上加霜的状况是。来看看这位是谁 ？A civil servant, named Edward Chadwick, 是爱德温查德威，是 was asked by the government to carry out a new.Inquiry 是 OK， 那个这位先生呢，查德维克是政府呢向他咨询有关于健康方面的是相关的问题。是 ，sanitary conditions of laboring population was published 是1842年呢。是他的报告，就是有关于是劳工大众的，就是健康条件的问题。1842年，出版了，就是刚刚那位先生 ，Chadwick 先生 ，Edwin Chadwick 先生，是继续。我们看看，是。杜绝疾病唯一的方法，他认为是
未来呢的杜绝疾病未来、未来杜绝疾病的方法呢、唯一的方法就是花钱，花钱什么是设计这个大众健康的计划，政府要非常花钱在这方面着力啊，大概是这样。好啦，大概我们略过一些很多东西，看了一段再说，再做一个整理啊，我不逐句逐字翻译了 ，OK。咱们看这讲了，那原先呢，那有人提出了非常有力的佐证，但是不是每一个人都相信啊、他们所说的话，这研究所说的话，虽然他们已经弄清了某些状况了 ，OK， 那有一个法条基本上强制执行，什么法条呢？就相关单位呢，有关当局呢是必须要提供干净的饮水啊，是良好的排水措施跟一些设备，那还有一些就是下水道的系统，而且呢必须要雇用什么？表示任用是所谓的医学健康的相关单位，就是这个组织有必要成立啊，这是强制执行的一个法条。我继续看，让我们看看这是谁？哈哈，巴斯德出来，法国的巴斯德。是啊，那巴斯德的细菌学理论呢，细菌的理论呢，基本上也证实了，终于证实了什么？就是疾病跟什么？这什么字啊 ？dirt 是肮脏的东西，是肮脏的东西跟疾病怎么去牵连？这个时候才确定它之间的联系关系啊，是。在1867年呢，是劳工阶级呢，是啊，开始有投票权了。OK， 那底层人员有投票权，那他产生影响力了。OK， 差不多。好，这段大幅度过去，或者是暂告一段落 ，OK 吗？好，暂告一段落。